欢迎这个准时收看伟超证券哈。那今天的大盘呢，我必须要跟各位讲解其中的所谓细节啊。那如果说有学过老师开盘八法的话，今天的盘势刚好才可以得到个验证。早上开出来的盘叫一低，那一低又过高的话，也就是说在平盘以上上涨7点的话，今天往上做出个拉抬，做出个摩台结算的几率就是非常非常高。那你也看到，目前为止加权指数已经站上了8600点也就是说之前跟我们判断是完全一致的。这个时候的话，仍然是属于高档震荡整理但是个股的表现这个所谓的差别化、差异化非常非常大。那今天我们有一档股票的话是拉到一个涨停板那必须要跟老师会员家族的朋友们来一起分享来一起做出验证来，我们看一下代号4966的 F 普瑞那今天早上一开盘，如果说你够时间去买的话也许你是大概是买的215块钱，但是现在为止的话已经涨到多少？224.5了那这档股票就是标准的苹果概念股里面的高速的传输界面。由于这个第二季很多新的产品，包含苹果非屏阵营你看到下个月宏达电要出所谓的 M8 手机Sony 的话要出所谓的 Z2 手机，包含这个三星要出所谓的银河级这些新的手机应该来讲的话，都会出现在所谓的第二季附近也就是说在5月份的时候的话，这个出货量是最大的。他们不管很多的资料上传还是下载的话，必须要用到一个关键性的一个零组件。这一档股票的话就是 F 普瑞代号4966的普瑞。所以说你能够预先知道一些基本面的变化，我相信在所谓的股票拉回修正的时候，你都可以事先去做出个布局的动作。那它长线上面的话，我们还是持续的去看多那这档股票目前为止就是我们会员手中有的这档股票那持续为各位持续追踪的，来这档股票叫什么？代号3035的智原智原的话，今天股价有没有机会创波段新高？也就是前一波的波段新高在40.1附近。如果说今天的话成交量够的话，多方表态的话，今天是有机会创新高。但是这档股票从第一次我们开始布局到所谓的价差操作，如果说今天股价再创波段新高的话，我认为我们第二次的操作就会得到一个圆满的答案。但是波段的涨势，如果说目前为止是一个拉回的一个买点的话，我不认为这个时候的话把它卖掉的话是一个明智之举，反而人家持股去做出个抱牢的动作。那昨天跟各位讲的这张股票叫做代号2115的 F6辉，那这张股票是做所谓胎压器，胎压器包含所谓北美市场，包含美国市场，包含中国大陆市场，可能在今年度都要把这个胎压器列入到一个自制的一个设备。所以说你看到昨天的代号2115的F6辉，昨天是怎样创新高？那今天一样有创高那像这种股票的话，目前为止如果说你单用技术线型来讲的话，这个叫做形态完整叫做完工底那技术线型的话 ，K 棒里面红 K 底的话，代表多方强势表态，横盘整理之后再一根。那这个所谓多方趋势它是没有改变的。你最好判别的方法就是6日线黄金交叉13日线没有跌破52日均线的话，我认为任何的拉回都是买点。像之前我们看到2049的上影那今天有没有大涨？我们来看一下今天一样是大涨那我们就用这张股票来做个例子多方线型没有改变有拉回的机会，再一次拉回的机会整理完毕之后再度的拉回多方趋势没有改变，均线理论告诉我们它还会再创新高那所以说老师举这张股票小型股的部分，我们就以所谓的 F6辉这张股票老师会持续在节目里面跟各位做出验证那目前为止大盘仍然是属于高档震荡整理，个股的表现差异化非常非常的大慎选在底部去布局的股票，在日后你的股票如果大涨的话，我认为都有一个上涨的空间那欢迎今天收看，谢谢你，谢谢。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